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6月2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一聊恒大清盘，聊一聊中国的房地产。5月份的关于房地产的相关数据很多机构已经发布了，有很多种解读。昨天的节目里面咱们也介绍了，从这个中指研究院公布的百城价格指数，来看，无论是环比还是同比，价格都出现了下降，只有一线城市新房似乎还在上涨。针对这一现象，我们看看这个媒体是怎么说的。联合早报他看到了一篇文章，叫《中国5月新房价格上涨》。业内人士说大部分房子仍不好卖。他这个配的是南京市高层住宅那个航拍图，可以说是密密麻麻像钢筋水泥的森林。加上由于他拍这个光线不太好，所以说给人感觉这个阴森恐怖。文章这么说的，他说中国房地产研究机构数据显示，中国百城新房价格5月环比上涨 0.3%， 涨幅较上月翻倍。当二手房价格持续承压，环比跌幅进一步扩大。受访业内人士指出，本轮新房价格是受个别优质楼盘带动，不具有普遍性，大部分新盘仍在苦撑。二手房价格下跌，则是由盘多客少导致。根据中指研究院星期天，也就是6月1号发布的百城价格指数报告，5月中国百城新房价格环比上涨 0.3%， 同比上涨 2.56%。其中一线城市新房涨幅最高，环比上涨 0.9%， 上海以 1.47% 的环比涨幅位居百城首位。二线城市新房价格环比微升 0.06%， 3、4线城市则环比下跌 0.11%。 二手房方面，在5月挂牌量持续高位的背景下，以价换量现象持续主导市场。百城二手住宅均价环比跌幅从4月的 0.69% 扩大到5月的 0.71%， 同比跌幅从 7.23% 扩大到 7.24%。 其中一线城市二手房价格5月环比下跌 0.37%， 2、3、4线城市二手房价格则环比下跌，分别是 0.78% 和 0.76%。 而尽管5月百城新房价格走高，但根据房地产研究机构科尔瑞初步计算，中国百强房企新房销售额5月同比仍是下滑 8.6%。 中指研究院星期六发布的百强房企销售业绩则显示，今年1至5月中国百强房企销售总额同比下降 10.8%， 5月单月百强房企销售额更同比下降 17.3%。 广州中原地产项目总经理接受联合早报采访时分析，5月新房价格上涨主要原因是1、2线城市核心区域当月推出较多优质楼盘，上海甚至出现多个开盘当天售罄的日光盘。这个现象我在咱们的节目里面是反复说所谓的新房价格上涨都是因为这些日光盘，他们房价18万、20万一平，一套房子5000万，这个跟全国其他地方一平均，3、4线城市的新房都卖不动，没有量。马云的今年收入又涨了，所以我们人均收入就涨了，就这个意思跟韭菜有啥关系呢？这个中原地产的总经理说，大众将目光瞄向售价20万一平米的日光盘时，其实市场上大部分房子仍不好卖。以广州为例，400多个在售楼盘中只有不到10个高均价的好卖，也就是房子越贵越好卖。当然这是个现象，不是说你的房子值1万你非得标80万你卖，是说那个房子越贵是它那个地段越好，这个产品设计各种配套，也就是打造的是高端豪华住宅，反而好卖。面向刚需的那些房子卖不动。广州400多个在售的楼盘只有10个高价的这个楼盘好卖，剩下的390个是在苦苦支撑。至于二手房价格持续走低，该人士分析这主要是因为市场上盘多客少，二手房业主以降价换取成交，
造成房价进一步下跌。广州房价已跌回7、8年前，也就是广州的房价已经到了2017年了。业内人士跟外媒还是说了实话，对内宣传的这是一片大好，稳中向好，再不上车来不及了，房价要飙升。本来都是一到节假日啊，一到出个政策，那售楼处的那些人连饭都吃不上，忙的挑灯夜战呢。实际上呢，靠这种忽悠能让楼市稳住吗？韭菜现在又不傻了。再说韭菜就是傻，他没钱呢，想犯错误都不行。业内人士说，降息降首付已到瓶颈期。中指研究院报告指出，当前宏观政策对楼市支持力度不断加大，中美贸易战5月进入阶段性缓和，或改善市场观望情绪，但未来仍存在不确定性。中国央行5月7日出台一揽子金融政策，下调住房公积金贷款利率后，5月20日再下调贷款市场报价利率 LPR 10个基点，以降低购房者置业成本。这个咱们已经说过了，就在央行下调 LPR 10个基点的时候，很多银行把这按揭贷款往上调了10个基点，和很多商家节假日促销手段是一模一样，先涨价，偷偷的涨上去，然后做活动敲锣打鼓，广而告之，说我们降价了。说野村证券首席中国经济师陆挺5月30日发布报告，预计中国官方的房企白名单和收购存量房政策下半年将继续实施，范围也可能进一步扩大。他认为，官方出清楼市最有效的政策是直接为延期的住宅项目提供兜底资金。这些专家到现在他也没法解释，你把这房子盖好了卖给谁？政府把这房子收去了又是卖给谁？这房子难道消失了吗？作为供应，它无非是从开发商手上到了政府手上，那总得韭菜去接盘呢。政府的钱难道是印出来的吗？所以最终你还得解决韭菜问题，韭菜收入、韭菜的预期你不解决。专家认为，当前宏观政策处在内外双重大变化当中，不确定性相当多，降息、降首付这类大政策也已达到瓶颈期，很难再进一步拉动交易增长。而这也是由现在购房者的思路与过去不同，说的太对了，也就是你靠降息来韭菜去买房，降首付刺激韭菜去买房，这个效果都不会太明显的。专家说，以前房价上涨借钱买都能赚，现在就算免首付大家也不敢买了，因为减薪了或者被裁员，工资没了，没有工作你也不敢供房。评级机构惠誉亚太区企业评级董事总经理王颖上周指出，中国楼市尚未触底，大多数住宅库存集中在小城市，这意味着只有收入和财富普遍增长才能带来行业拐点。这些说法跟我们平时节目里面说的完全一样，但是有人非要说你这叫唱空，我也不知道他的脑子结构是什么东西，结构脑回路不太一样。去年9月份出台新政，我看很多专家唾沫横飞，兴高采烈，说楼市稳住了。当时我就说，能稳2、3个月就不错了，无非就是提前收割而已。你看看现在，对吧？专家又喊着救市了。作为韭菜，你判断楼市稳不稳也比较简单，也就是说，如果我们的收入稳住了，那房价就能稳住。但是它不是稳在这个水平，我们的收入不再下降了，也就这样了。那么房价它会匹配我们的收入，就到那个位置它也稳住了，它不会再降了。因为我们的收入不稳，那房价你怎么能说房价稳呢？关于中国房地产市场还要多久才能筑底或者筑底成功？摩根大通他还搞了一个报告，他那个报告的意思说，现在也很难说就筑底了，难言筑底。理由首先，摩根大通他对比了许多国家房市危机时这个房价运行的规律，也就是下跌跌了多长时间，跌了多长时间之后见底回升，或者在底部又运行了多长时间，他就把各个国家楼市崩盘，他开始统计，发现一般的国家房地产危机发生之后，房价要下跌，平均是38个月。他一统计，咱们已经跌了43个月了，也就是咱们都比平均值多了5个月，也就是说时间上面似乎已经够了。
给咱们房价跌的。接着从下跌的幅度来看，就是最高点和最低点你跌了多少。这个摩根大通他得出一个结论是，世界平均水平是下跌 23%。摩根大通引用我国官方统计数据说，我们已经下跌了 17%， 也就是我们的下跌幅度还没有达到世界平均水平，这比较奇怪。首先一个，就摩根大通认为它根据全世界规律，从下跌时间上面咱们已经超过了平均值，但是下跌幅度上面咱们又没达到平均值，你说这就两难了。你说到底它后面还跌还是不跌？你说稳住还没稳住？关键是什么呢？关键是摩根大通它引用的是咱们官方统计数据，也是统计局每个月公布的数字。根据统计局的数字，咱们房价从最高点到现在只下跌了 17%， 它这个怎么跌的咱也不知道，怎么算的咱也不太清楚，是不是上海、杭州的日光盘卖的太多，把咱们下跌幅度对冲掉了？我们的感觉体感，但凡你手上有房子的，或者你没有房子，你看房子，你现在你看中你的房子的，感觉好像房价下跌都不止 17%。你比如说胡一静老师在这个大厂买了一套房，那这膝盖涨了，脚踝涨都有可能。即便他在北京的房子，那价格也跌了不止 17%。北京的房子除了西城、海淀那些地方它稳住了，或者是它跌的不多，甚至有的地方还涨。4环以外不可能有涨的，就不要说5环、6环了，4环以外都没有什么涨的。我们感觉房价跌没少跌，尤其是你卖房的时候，你就发现了你的房子跌了可不是 17%、50%都有可能。但是统计局告诉我们就是跌了 17%。那摩根大通引用你的数字，他就认为你跌的幅度还不够，还得跌。那还得跌，那你说韭菜受得了吗？韭菜说我这已经跌了 50% 了，还要跌，就这么个情况。有人说房价涨好，有人说房价跌好。这个房价涨和跌，我理解这个房价是一个结果。那有专家就提议稳住房价，甚至要房价上涨，这样来拉动经济。那有人就建议这房价还得跌，没跌到位，你还得往下跌，跌到这个韭菜能买得起的地步。这两个啊，怎么说？这两个观点我都不太支持啊。房价你要让它跌，实际上我在以前就说了，你房价要跌，结果就是咱们现在工作越来越难找，就业越来越难，工资下降。完了说，本来是买房子的事情，本来只是买不起房，现在好了，你不仅房子买不起，你连饭都快吃不上了，就出现这么个现象。那有钱人没事，5000万的房子照样买啊。有没有发现，这房价一下跌，承担这个痛苦的还是韭菜？那房价涨呢？那韭菜又是望房兴叹。所以说，我们要换个角度来看，房价它只是一个结果。我们不能本末倒置，我们不能从房价着手去影响、去改善、去解决经济问题。这房价是你努力的一个结果。我们应该思路是什么？想办法是提高韭菜的收入，解决韭菜的就业，不能本末倒置，不能那专家乱出主意，动不动收除，动不动去把开发商盖的房子卖不掉买过来，就是为了不让房价下跌。这样做法，咱们以前节目一直说的，你所有的思路如果都从房子入手，这本身就是错误的。你所有的思路应该怎么想着提高韭菜的收入，从提高韭菜收入，给韭菜更多的保障，让韭菜解决后顾之忧，让韭菜对未来有预期，预期越来越好。从这个角度出发，采取措施才有效果啊。那韭菜的预期好了，韭菜的收入高了，那房价上涨，那只是一个结果。我觉得这房子可能要涨了，我觉得我现在买这房子我能供得起，我不用担心我失业，对吧？我现在需要房子，甚至我也觉得现在房价它跌不下去了，我就买，大家都去买，房价稳住了，甚至房价还要涨，它是一个结果，它前提是韭菜的收入、韭菜的就业、韭菜的预期都好了。这就是我们以前老说先有鸡还是先有蛋，这专家就认为你要想让韭菜的收入稳住，让经济好起来，你先得把房价稳住，房价稳不住，经济好不了，韭菜收入就要下降。你看他这么一套逻辑，所以他所有的着眼点抓手都是从房价这儿下手，稳房价。所以我们其实不用讨论房价，房价只是个结果。好了，你经济高速增长，那房价它肯定要涨。你经济不行了，你韭菜收入不行了，房价肯定稳不住。我记得我很久以前这个房地产节目里面介绍过一个广州的烂尾楼，广州这个烂尾楼据说还挺出名的，广州最大烂尾楼
而且烂尾的时间可不一般呢，烂尾了30年。澳洲山庄，据说广州最大烂尾楼有了新的进展，这是南方日报报道的。苦等近30年，澳洲山庄盼来新家。这个澳洲山庄项目自1995年启动以来，因开发商资金链断裂、土地产权纠纷等问题，导致225栋楼烂尾，67栋楼无法完工，数千业主陷入无房无证的困境。业主们经历维权艰辛，部分老人甚至在烂尾楼中度过晚年。大家看视频，看到没有？挖住这个看到了，住进来在2000年种的，刚好26年。今年是丰收年嘛，我们能住新房也是一个大好的一个转折点。我也挺好的。以前呢都是很渺茫啊，好像前途茫茫。这个房子到底我在有生之年还能不能看得到，都没这个底。我刚才跟业主们都私下聊了一下，业主们呢都心情呢都真的比较好，看得出来业主们的表情啊，跟我们以前维权的时候的看还真不一样。今天呢，从业主们的脸上看呢，还真的看出有希望的那个感觉，溢于言表吧，那个高興勁兒。你呢個拐杖好穩陣喎。係啊，你大佬95啊，你就96，我93。93啊，你兩個都係山東嘅標兵嘅榜樣啊。老兵啊，算係老山莊啊。老榜樣。山莊老人啊，過咗咁耐啦，都原來都覺得冇乜希望，咁啊而家又反而就有咗啲重建嘅希望，咁都係最近呢2年先至話有希望啫嘛。即係呢啲問題能夠響我走之前都能夠睇到佢嘅解決，咁啊係呢個算係幸運啦，係嘛？有啲早走咗啲，佢根本就係即係唔知道，咁啊就係帶住遺憾就走咯。这个地方是澳洲山庄最好的楼盘的地，它是以前卖的最贵的，叫5平台，有些也叫做观日居。那个时候卖的是5500一平方，上去看一下，看看现在重建那个工地吧。在建的这个工地，那个水都是从天台流下来，所以刚才你们经过看到的，就是一个磨坯房，里边内墙都没有装修，所以都是空置的。你们现在看到就是在那个原来山庄018的那个地块建，就给政府了，把那个地块重新把它盘活了，解决了我们那个山庄重建的问题。大概它可以安置1300多户人。终于看到曙光，快了，我们也大概要1年多吧，我们可以住到新的房子。我相信用不了多长的时间，被拆下来重建是一个最理想的。实际上，它的解决办法是要解决烂尾的澳洲山庄1342户业主安置问题，把这些烂尾楼恐怕到时候都要拆掉、炸掉，或者另做其他的用途。现在搞了一个17万平米的安置工程，10栋钢筋结构住宅塔楼，1栋幼儿园及配套设施。我在想，这个你看，一个项目可以烂尾30年，这人生有多少个30年？30年，一个小伙子现在已经退休了。如果当时60岁的人、退休的人买了房子，那恐怕他再也看不到这房子了。这30年里面，咱们的房地产基本上走的是牛市，一直都解决不了。那我在想，我们恒大、融创、碧桂园，还有很多其他房企，
现在搞下来这些烂尾楼、保交楼是不是都能保完？这就是个大问号。有的县城，你盖那么多房子，你保交楼把它房子盖好了，卖不掉怎么办？也就是以前在房地产环境还好的情况下，这个烂尾楼都解决不了。你看现在解决它是重新安置啊，所以现在你看在房地产低迷的情况下，这烂尾楼怎么解决？我觉得难度更大，挑战性更高啊！你花钱，你贷款，你把它盖好了，到时候卖不掉，没钱还银行，这又形成新的坏账。你不盖吧，那毕竟有人买了，钱都交了，银行贷款他已经背上了，结果房子你交不了，这也不合理。最后我们再看看消费，为什么这个经济形势不太好呢？消费很难刺激。我看有人统计了一下啊，2022年到2025年，中国内地1000元餐厅数量变化，也就是那个人均消费1000元，那不就是高端的吗？那么他把2022年这种1000元餐厅和2025年进行了一下对比。总体上看，2022年内地40个城市1000元餐厅数量是588家，人均消费是1000元的。到了2025年，只剩下340家，降幅42.4%，也就是3年时间，这40%几的高端餐厅关门了。这就是消费。你比如说排第一，这是上海，上海2022年是169家，到了2025年只有101家。北京就更狠了，北京是2022年是90家，2025年只有48家，就是降了将近一半，腰斩。深圳呢79家，2025年只有34家。杭州是2022年40家，到了2025年只有26家。天津2022年是15家，2025年只有7家。南京比较奇特，2022年是13家，2025年14家，唯一的一个。这个降幅最大的就是深圳，深圳降了57%。这个数字和我们以前说的也差不多。咱们以前也介绍过，在网上看到数字说上海的豪华餐厅倒了一半。你看它现在是这个1000元餐厅是169家，下降到101家，下降了40%。根据每日经济新闻报道，知名餐饮连锁企业叫鼎泰丰，这个大家都知道，我们以前也介绍过啊，宣布停业，已关闭18家门店。鼎泰丰5月27日表示，鼎泰丰宁波国金中心店因品牌运营调整，于2025年5月28日起停止营业。根据鼎泰丰官方信息显示，该品牌在宁波只有上述1家门店，此番关店后，相当于退出了宁波市场。目前鼎泰丰在大陆地区门店仅剩下14家，分布在上海、广州、杭州、苏州、无锡、深圳6个城市。截至目前，鼎泰丰在大陆已关闭18家门店。有媒体报道，北京等地的鼎泰丰闭店更多与经营情况不佳有关。鼎泰丰去年前7个月，就是2024年1到7月，华北14家门店亏损达到4480万元。鼎泰丰大概算个中档餐厅，走了麦城。也无论从这个高档餐厅还是中档餐厅，你就知道这个餐饮是不是越来越难。这餐饮就是吃，衣食住行，这是4大刚需啊。住房不行，吃也不行，实际上就是反映了大家反正不愿意消费。有钱的恐怕消费也就那样，没钱的就勒紧裤腰带。尤其是这个豪华餐厅，因为豪华餐厅它对应的是中产，经常有商务宴请或者其他的一些，更多的是中产或者富豪去消费。那富豪人数少，富豪更多的是在会所里面神龙见首不见尾的。所以说这些中产餐厅，这1000元餐厅一般的都是中产多一点。所以说这些餐厅在下降，实际上标志的就是中产返贫，中产不敢花钱，中产也没钱了，中产现在负上债了，已经马上就成为富人。因为他外面应收账款要不回来，他欠别人的钱那都是刚性的，都得还，那不就马上成为富人吗？中产失业，当然他个按揭贷款买的房子那得还。那个体户、小老板、企业主一看账面好像应该挺有钱，好像每年也能挣点钱，但是一看全是应收账款，没有现金流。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下，你说房价能稳住，确实是个高难度的动作，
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